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美编的部分怎么做。事实上，这个部分呢，跟网页的 CSS 有关系。那 CSS 就跟我们 Word 里面那个文字的颜色啦、字句啊那些，基本上就那些东西啊，什么边界啦之类的哈。我们主要要做的会在这里。我们先给各位看一下那个位置哈。您可以从这边主题跟颜色还有什么字型。刚刚我们是直接从这里去选，对不对？那是内定的。那么你可以看到，哎，我的看起来好像就有一点点不一样。这个你会发现这是图片，不是文字。第二个，你这些超连结颜色不见得适合，对不对？预设的有可能刚好跟你的背景比较接近的，你会觉得哎，这样不大 OK。还有就是我有加一个背景，好，加一个背景，那你都可以从这边来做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第一个，我通常会选一个比较接近的。好，比较接近，然后呢，整个页面的部分呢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个背景？好，你就可以预设是按照你所选择的主题。那我这边我就会去选择就是整体的图片。好，整体的图片，你可以自己按一下这里，它就让你去挑，让你去选你要哪一张。好，你要哪一张哈？那我有放在我们那个上面，你可以参考一下。另外这里有一个选项，就是因为图片总是有一定的大小嘛，所以说你可以选择要不要重复，因为网页上预设的标准的那个背景图片，它会像我们天花板跟地板一样，会怎么样？用拼贴的，所以如果你用一张很小的也可以，它就拼成一整片，啊也可以。那我这边是用比较大张的，再来，它要靠哪边？水平靠哪边？垂直靠哪边？通常我会像这样设定比较多。再来还有一个比较特别，叫固定位置。什么叫固定位置？简称皮笑肉不笑，我们直接看一下，给你看一下你就知道的啦。你们可能没有注意过，刚刚我们在卷动页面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什么事情？请问背景会不会跟得动？这个是目前很多部落格的做法，因为我的图就没那么大张啊，我就是撑到页而已啊。你再往下，因为页面是有长有短，我如果不重复，那你一定看到我的所谓的背景颜色嘛。啊，我不就干脆让底图不要动啊？那所以你又不管怎么卷，永远都是那一张，好，都是那一张，这个叫做固定不动。那么还有一个固定撑开的，就是说万一你的图片真的不够大的话，或者它萤幕解析度真的很大的时候，我就把你的那个底图就撑到它最大，不要让它说哎内容，因为我们刚刚在这边不是有一个百分比，是不是有撑开了？结果你内容有撑开，底图没有撑开，是不是怪怪的？所以那个地方我就会做那。首先第一个你要会选什么？会选图片啊。请问 Google 你怎么找图？这种有没有觉得有点侮辱你的感觉？没有，其实你只要找对就好了哈。比如说像这样，我是这样找的，如果我随便找一张，那一张效果不好。所以因为我们的页面有没有比较大一点，所以通常我会多做一件事情，在更多里面，不是应该搜寻工具，我的大小我会做一个限制，小图不要出来，好，不要浪费我的空间，好，我们可以直接指定大小，比如超过1024的或者200万像素的，这样子出来的我才要。好像其实你可以找一下我们的这个相关档案里面，我有放我们的那一个有没有校园的这个图，解析度我写，哎，这个。稍微注解一下哈，我们刚刚不是那个版那个页面的版范本可以加入这一种吗？那你加入是一般就是档案而已，事实上你可以在后面加上这个注解的哦，你可以在这里加注解的哦。像我的档案名称只有这样，可是你只有看这个是不知道那个内容是什么，所以我就在这边加注解。我这边顺便补充一下给各位看哈，刚刚我们在这里档案柜对不对？你看有没有发现后面这里可以点？了解了哈，点下去就可以做注解，有没有？这个是刚刚没讲到的，顺便补充。哦，好，所以你如果让我这边的，你就点下去把它下载下来也可以。我这边解析度比较高，2816×1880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这边我有放两个，是要做上面的，上面这个版头，有没有这个版头的？哎，你也可以，好、哦，也可以，不一定说一定要像我们标准的，就是用什么？用那个文字，好，你看我们这边标准的就是用这个文字啊，这个对不对？因为字型的话，我们中文比较麻烦，主要就只有细明体可以选。
可是新媒体你要做那个标题好像稍微比较弱一点点，这时候你就可以选择用图片的方法。好，那我想我们先把时间画面还给各位，你先找一张你觉得比较满意的，好不好？记得用那个大小稍微筛选一下。好，那我把画面还给你。我们再补充说明，你不能看到这个影就开枪哦，按右键直接存下来是小图哦。你一定要怎么样？点进去，这张也不是，因为这也是小图，要点哪一个？查看图片，这叫短片位。你不能看到这张我要抓来哦。那当然，如果万一你真的找的是小图，那你可以用透过这个地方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你可以点下去，它会告诉你这一张图片里面有没有其他就是尺寸的，这里有没有？好，或者你找这一张，哎，我就按一下，它会告诉你有没有其他相关尺寸的会列出来。好，你就可以找到哈，这个是你在使用 Google 图片搜寻的时候要注意的小技巧。好，那你可以发现这样做好了之后，储存对不对？那外面就看得到了哈，外面你回到这边就看到了。那这里呢，像我们刚刚这边，如果你的内容，我们刚刚补充一下，就内容很短的，你的底图就是照片，是不是大概就显示到这个范围而已？好，所以你可以编辑这个页面，把它多按几个 Enter， 那它就会掉下来了。这是不得已的做法啦。平常当然我们是希望有内容比较重要，呵呵，好，所以你存好之后，它的背景图就是这样，就延伸下来，好，就会比较漂亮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比较 OK 一点了。好。那还有一个，其实你可以设定的，就是你有没有发现预设的字怎么样？有没有稍微小一点点？年轻的不用了，但是哈，有一定我们用电脑越久，你会发现这个字太小真的很累，因为它预设是十点，就是我们在 Word 里面预设的那个，我们 Word 里面预设是多少？十二嘛，对不对？这边是十点，所以稍微比较小一点。那我现在做大部分我都做比较大一点，那这个去哪里改？一样是在刚刚那边哦。你从这边管理协作平台，你可以个别调整。从这里，好，整个页面的文字有没有看到大小的？看到了对不对？哈，再来网站的标题，标题是指谁？就是上面这一块，这个标题，这个就是上面那个标题哈。那一样。标题的部分，标题有没有一样？文字是十，颜色你也可以自己设定哦。好，比如说你的背景，这个要看你的背景图，好，它搭配你的背景图，所以都可以设定。内容的区域就是中间这一块，中间这一块还有什么？侧栏有没有？还有水平导览就是这一块，你都可以个别调整，甚至你的什么超连结，你看我们的水平导览文字。的颜色，还有滑鼠停在那边的颜色。什么叫滑鼠停在那边？这样有没有选到这页？这叫停在那里的颜色，这样清楚了哈。就是我在看这一页的时候，它的颜色是什么？好，因为其实你原本选的那个范本它就有设定，只是搭配你的背景图之后不见得适合。那这次我们稍微修改一下就会比较好。好，当然如果你觉得视觉都不重要的，这些都不用调，反正有功能就好。好，只是我会比较重视一下这个视觉部分啦，因为进来不够美观，看起来嘛，干嘛看起来会有点怪怪的。好，这个是在这边跟大家。